欢迎收看 RTM 华语新闻。你好，我是朱敏瑜。首先带您关注新闻焦点。跨别10年，我国国家元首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成为两国庆祝建交50周年之际期待已久的重大时刻。 柔佛州马哥打州议席补选拥有华侨教育背景的国政候选人沈湖宪善用自己通晓华语的优势，以获取更多华裔选民的信任。于是 GISBH 公司的5名男成员试图开车逃往泰国途中遭警方逮捕，并被警方扣押2辆车屋和1辆第二国产迈威轿车驻查。 10年，我国国家元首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成为两国庆祝建交50周年之际期待已久的重大时刻。 马来西亚驻中国大使 Dato Norman Mohamad 说：“中国非常欢迎陛下即日起至本月22号的造访，此行也是相当合时。毕竟两国正庆祝马中建交50周年。”苏丹 Ibrahim 是应习近平的邀请访华，这也是陛下自今年1月31号出任元首以来首次访华。 陛下此行协同交通部长陆兆福、房屋及地方政府部长倪可敏等，陛下将出席在人民大会堂举行的国事访问欢迎仪式，随后与习近平进行会谈及国宴。另外，陛下此行也将会晤中国总理李强。 诺曼授询时说，过去10年元首无法访华，有数个原因造成，包括政权更迭，还有新冠疫情，因此陛下此行有望将继续维持马中两国友好关系的势头。他说，自首相德的舒亚诺在去年访华以来，两国高官也频密互访。 他说，两国也讨论在双边关系方面，简化许多事项，特别是予以中国公民30天的免签便利，中国则予以我们15天。最近也允许大马出口鲜果榴莲，这一切都是密切的外交关系合作成果。希望陛下此行能维系两国往后关系的势头，且希望我国在明年成为东盟轮值主席时，中国主席届时也会报聘。 他说，两国的外贸关系也相当密切。中国连续15年成为大马最大的贸易伙伴，贸易总额高达4540亿4000万令吉，占我国全球贸易的10.1%。在今年上半年，双边总贸易持续增长，录得2340亿9000万令吉，去年同期则报2148亿7000万令吉。此外，诺曼说，这一次的国事访问也将验收两国在更重大议题的外交关系成果。 提到教育合作，诺曼说，大马承认中国成为高教领域最重要的伙伴。截至今年6月，我国一共有47,937名来自中国的在籍学生，其中2,590人就读本地私立大专，另有2,6347人则升读本地大学。 另外，他指出，自2016年在我国开设分校的中国厦门大学有7,650名学生，其中4,514人是本地人，3,136人是国际学生，包括2,200人来自中国。 元首今早约9:40乘坐的专机从舒邦空军基地出发，首相阿诺、国防部长扎都什穆罕默哈列、外交部长扎都什穆罕默哈桑、国会下议院议长丹斯 Johari 也在机场恭送陛下出行。在启程之前，陛下检阅由6名官员和114名成员组成的皇家马来士兵团第一营仪仗队，随后奏起国歌，并鸣放21响礼炮致敬。 副首相扎德什阿曼扎希表示，针对我国频频上演的树倒事故，应寻出一个两全之策，在不砍伐老树的前提下，确保其不危及行人的生命安全。
Namun dari segi practicality-nya kita harus melihat bagaimana usaha-usaha secara jangka panjang dapat dibuat untuk tidak menebang tetapi menggunakan kaedah tertentu untuk pokok itu terus ada di sana dan tidak memberikan mudarat kepada masyarakat yang berada sekitar ataupun mereka yang melalui kawasan berkenaan. 他促请特别是具备专业知识的地方政府能够鉴定出老树的价值并了解照护的相关事宜。 阿玛泽亦指出， 虽然老树存在着自身价值， 但政府依然是要从实际层面考量， 不能任由民众的生命受到威胁。 我国西马半岛多地日前刮起强风， 酿成树倒人亡的事故。 早前槟城侨生博物馆一棵大树疑因狂风吹袭倒下， 并砸中停放在树下的4辆车子。 事故造成2名中国籍游客丧命。 而彭亨与登嘉楼同样发生树倒事故， 分别造成一名68岁的本地男子 及一名48岁的柬埔寨女子丧生。 副首相德多士阿马扎希指出， 我国有许多史料至今仍流落在海外， 政府将竭尽所能， 已将这些史料带回大马。 这些史料目前分散在前殖民者博物馆收藏者手中， 若政府要将他们寻回， 那可能会付出不菲的代价。 Harganya mungkin mahal. Inilah yang dimasukkan supaya bahan-bahan ini dapat dibawa balik ke Malaysia untuk dijadikan sebagai bahan sejarah, sebagai bukti. Dan memang keperluan ini sangat mendesak. Bukan hanya bahan-bahan sejarah yang berbentuk artifak, ya, tetapi banyak dokumen-dokumen yang pada hemat saya masih terdapat di luar negara. Bukan hanya dicuri, tapi ada yang dirampas, ya? Ada yang dibawa sebagai bagi dokumen yang sulit yang dibawa oleh pegawai-pegawai berkenaan, ya, cara peribadi ataupun cara resmi. 此外，阿马扎希在早前的致辞称，史料对于马来西亚历史与社会的构建存在着非常重要的作用，让人民得以了解过去的重要事件，以作为日后的经验与教训。他认为这些具有研究价值的史料必须获得共享，不仅是为了社会与学者，更为了国家的政策制定者与政治家。 副首相德多士阿马扎希认为， 有关准雄兄弟控股旗下慈善机构涉嫌虐童案， 其中上百位受害儿童的教育与未来是政府目前的重中之重。 阿马扎希指出， 除了大马皇家警察、伊斯兰发展局、各州伊斯兰宗教局之外， 社会福利局对于受害儿童的重要作用也不容忽视。 Itulah keprihatinan yang disebut oleh Datuk Seri Nancy Shukri semalam. Dan beliau mengambil beberapa peranan proaktif, ya. Bukan hanya sekadar menyelamatkan kanak-kanak itu, ya, atau mereka yang berada dalam usia umur yang harus dijaga oleh ibu bapa. 阿马扎希在出席2024年国家历史与团结大会，在接受媒体询问此事时回应称，早前的内阁会议也讨论了此事。政府从不同的角度考量，并交由大马皇家警察从刑事方面考虑，由伊斯兰发展局与各州伊斯兰宗教局从信仰方面考量。 他还称，教育部与高教部应考量与研究如何让这些受害儿童继续接受教育，以让他们能够掌控自己的未来，而非困在他们所经历的这些事件当中。早前，警方突击了GISBH公司旗下位于水兰俄和森州的20间儿童福利院，解救402名疑似遭剥削与虐待的儿童，并将171名嫌犯逮捕归案。 警方指出，受害儿童不仅遭到击奸，更发生诱导互相击奸。目前，警方援引2001年儿童法令第31条1款条文，2017年儿童性侵法令第14条文，刑事法典第354条对此案进行调查。
疑是 GIS BH 公司的五名男成员，试图开车逃往泰国途中遭警方逮捕，并被警方扣押两辆车屋和一辆第二国产迈威轿车驻查。据了解，被捕的五名嫌犯中，一人被指是该公司首要领导人的孩子。全国警察总长 Dan Sri Razarudin 指出，北区边境情报组警方于今天傍晚大约六点，在吉打黑木山截查两辆拥有 GISBH 徽章的车屋后，逮捕了五名年龄介于28岁至41岁的男子驻查。有关车辆当时正开往马泰边境黑木山的移民局、关税局及检疫站。在吉打刑事调查组警方的协助下，警方成功扣押了有关两辆车屋和一辆第二国产迈威轿车驻查。他说，经调查发现，所有落网嫌犯没有刑事前科。嫌犯和所扣押车辆将被带往古邦巴素警区总部进一步调查。Razarudin 说，警方目前援引2001年儿童法令32条 A 款条文、1998年通讯及多媒体法令233条以及2007年反贩卖人口及反贩运移民法令14条调查此案。本月11号到22号举办的2024年马来西亚农业、园艺及农业旅游展，早在举办的第一天就成功突破300万人的参与人数。农业及粮食安全部部长 Dato Sri Mohammad Sabu 表示，这是该部令人自豪的成就，也表明人民对农业和畜牧业感兴趣，尤其农业科技的进步更是吸引许多年轻人前来了解这个行业。Orang ramai saya berpuhati. Yeah. Makanan laku banyak. Dijual saya berpuhati. Okay. Yang lebih berpuhati. Hmm. Iaitu jualan tanaman dan ternakan. Yeah. Ini menandakan hasrat Kementerian Pertanian dan Keterjaminan Makanan. Mm-hmm. Supaya rakyat terlibat dalam pertanian, penternakan dan sebagainya.部长是节目嘉宾的身份出席设在沙登农业博览馆的早安马来西亚访谈节目，向主持人这么表示，以耕耘希望建设未来为主题的2024年马来西亚农业园艺及农业旅游展是东南亚主要和最大的农业展览。这一次的展览一共有48个涉及展览和销售活动的分区，当中就包括水果王国、蔬菜与药、渔业和农业机械区块。投资贸易与工业部今天公布贸易数据，大马8月贸易维持良好表现，贸易总额按年增长18.6%，至2526亿5000万令吉，为22个月来最快增速。八月出口主要是由对电子和电器的产品、棕油和以棕油为主农产品、机械设备和零件以及光学和科学设备的需求增加所推动。此外，出口和进口都录得双位数的强劲成长，出口连续5个月呈成长势头，增长12.1%，至1291亿6000万令吉；而进口成长26.2%，至1234亿9000万令吉，是自2020年5月以来连续52个月录得贸易盈余。文告指出，电子和电器产品增长16.5%，至504亿令吉；棕油和棕油相关产品上涨18.9%，至66亿令吉；机械设备和零件成长21.2%，至60亿令吉；而光学和科学设备增长13.7%，至68亿令吉。同时，制成品出口按年上涨14.1%，至1120亿8000万令吉，连续6个月扩大成长。农产品出口上涨19.4%，至91亿令吉，而矿产出口则下滑16.1%，至72亿令吉。从各个市场来看，大马对东盟、中国、美国、欧盟、台湾等主要贸易伙伴的出口都录得成长。其中，对东盟出口增长8.2%，至360亿0500万令吉。
进口上涨9.3%至284亿令吉，对中国出口上涨4.8%至155亿2000万令吉，而进口为264亿4000万令吉，按年上扬26.3%，对美国出口上涨45.4%至196亿4000万令吉，为历史新高，而进口也飙升115.7%至154亿4000万令吉。以进口商品而言，半成品进口增长40.4%至722亿9000万令吉，资本材进口按年上涨39.6%至149亿5000万令吉，而消费品进口上升21.2%至103亿4000万令吉。今年首八个月，贸易总额比2023年同期相比增长10.9%至1兆9050亿令吉，出口增长6%至9913亿6000万令吉，而进口增长16.8%至9131亿8000万令吉，贸易盈余达781亿7000万令吉。找到属于您的角色，成为我们的一员吗？ RTM 新闻中文组正在为新闻及时事节目招聘记者与编辑，只要您拥有大专学历，精通三语，并且关注国内外时事，即对新闻业充满热忱，符合资格及有兴趣者，欢迎将您的履历通过电邮方式发送至 btvmandarin@rtm.gov.my， 我们等待您的加入。柔佛州马哥达州议席补选投票日将在来临的28号，以国阵直接对垒国盟的1-1形式上演。双方候选人更是在这14天的竞选期争分夺秒的到处拉票。拥有华侨教育背景的国阵候选人赛福兴，更是在竞争的期间，就是在竞争竞选期间，善用自己通晓华语的优势，以获取更多华裔选民的信任与支持。好像我是年轻的候选人，我们不要答应，我们要给什么？那么
是最好是我们要一起合作，来把我们的自己的居銮发展，然后我们一起可以保护我们的种族团结。在福星是在居銮国会议员黄淑琪的陪同下，到当地一个市集拜票时，向本台的记者这么表示：马哥打选民共66318人，其中华裔选民就占了35%。传闻乌青团长阿克茂近期强制金砖认证的激烈言论，引起当地的华裔选民不满。也是一名乌青领袖的赛福星，在这场补选最大的任务，就是要让华裔选民相信国阵依然重视华裔的声音。证明国阵捍卫各族包容性和团结性的决心。早前，国阵兼乌统主席达多什阿马扎希迪表示，赛福星是国阵这场补选的最佳候选人，因为赛福星不仅通晓华语，且了解中华文化。作为年轻候选人的他，也会得到更多年轻选民的支持。马哥达州席原任州议员达多沙瑞法于上个月2号在居銮中央医院逝世，享年63岁，因而引发补选。这场补选也是第15届大选后的第10场补选。由于天气持续恶劣，客船公司在星期四取消了往返佛罗交谊与吉打港口的10趟客船班次。这次该公司连续了3天取消航班。吉打港口海域的浪高达3.5公尺，海上风速达到每小时40至50公里，因此客船公司决定停止服务。受影响的乘客总数达3513人，不过滚动装船航班仍在正常运行。今早一艘从佛罗交谊起航前往吉打港口的客船，在安全考虑下被迫折返，船上有589名乘客。Ferryline Ventures 有限公司总经理巴瑞表示，该船于早上8:30从佛罗交谊出发，但因天气原因不得不返回。此外，从佛罗交谊往吉打港口的5趟班次也影响了2472名乘客，包括早上8:30的589人，早上10:30的538人，中午12点的271人，下午1:30的430人和下午2:30的644人。而从吉打港口返回佛罗交谊的5趟班次则影响了1041名乘客。巴瑞指出，该公司将根据海事局的指示，考虑改为绕航至波州港口码头，具体取决于该码头的容纳能力。受影响的乘客可以申请退款或更改行程日期，而购买一令级淋巴仙保险的乘客则可以索赔。吉兰丹花王生甘榜戈利丁的吊桥是当地居民前往花王生镇上上学和上班的主要道路。该吊桥结构今日出现损坏的痕迹，使得超过1000名的电单车的骑士深陷发生意外事故的风险。laluan yang alternatif yang penting lah. Sebagai saya mohon pihak yang berwajib pantau lah balik.Atau kita boleh buat penambahbaikan untuk orang ramai lah. Sebab dalam 2-3 bulan lepas ada 2-3 kemalangan yang tak dapat dielakkan. Untuk pergi beli barang dapur, hijau. Banyak lah. Kata anak sekolah, kau ni berlaku. Lepas tu sehari kalau naik ramai ke. Ia jadi kena.Golek sikit. Golek macam kena berhenti dulu tengah-tengah. Kena pelepas dulu betis-betis. Baru boleh. Kalau 3 tu berasa dah. Macam nak terbalik. Dia macam bergoyah. Goyah-goyah gitu. Biarlah pihak yang berwajib tu dapat mengambil parti lah terhadap jambatan ni. Sebab sekarang ni jambatan ni yang perlu.Daripada Kapur Keriting, Kundu, Taipei Park untuk menghantar budak-budak sekolah keluar pergi masjid. Ini saja sebab jambatan dulu ditutup selama 2 tahun.
与此同时，江乐市州议员 Mohammad Shahbuddin Hashim 表示，他们将与相关机构讨论，以便立即采取修建吊桥的措施。稍早前，化万生工程局宣布从四月起关闭从甘博昆多尔到化万生旧市的替代道路，以便为甘榜戈利丁新桥建筑工程让路。想在新闻电视台找到属于您的角色，成为我们的一员吗？ RTM 新闻中文组正在为新闻及时事节目招聘记者与编辑。只要您拥有大专学历，精通三语，并且关注国内外时事，即对新闻业充满热忱，符合资格及有兴趣者，欢迎将您的履历通过电邮方式发送至 btvmandarin@rtm.gov.my， 我们等待您的加入。香港国泰航空公司一架空中巴士 A350 客机本月初出现引擎零部件故障，导致数十趟航班被取消。香港周四公布的调查结果显示，这一故障当时可能升级为广泛损坏。9月2号，国泰航空一架飞往苏黎世的飞机因故障被迫折返香港之后，该公司短暂停飞 A350 机队以进行检查和修理。检查发现，在由英国制造商劳斯莱斯所生产引擎驱动的48架 A350 飞机中，有15架需要更换零部件。香港调查人员星期四表示，飞行后检查发现燃油软管上有一个可看出的洞，核心引擎后部有黑色烟灰，表明有起火迹象以及焚烧痕迹。香港民航意外调查机构发表的报告称，如果不及时发现并处理，这种情况可能会升级为更严重的引擎起火，可能对飞机造成广泛损坏。该机构发言人星期四表示，这份初步报告应被视为暂定报告。此外，该机构也向欧盟航空安全局作出建议，要求劳斯莱斯制定持续试航信息，包括不限于对有问题引擎的自燃油歧管的检查要求。每年农历8月15是华人的传统节日中秋节。在中国，虽然这个佳节恰好是在暑假和国庆节之间，导致当地人出行的热情下降，但是山西一带的景点到访的游客量也是激增超过了3倍，而这全部都赖于近日风靡全球的中国电玩游戏《黑神话：悟空》所带动。中国因为中秋节而在过去几天迎来了小长假，由于距离国庆黄金周只有2个星期，因此不少民众在这一次的小长假都选择以中短途周边游为主，其中要数山西最为热门。当地多个旅游景点如小西天、玉皇庙、铁佛寺等游览预约都爆满，而这些作为中国国家重点文物保护的景点，其实也在游戏《黑神话：悟空》里出现。据了解，这款游戏的36个取景地有27个来自山西，而且绝大部分都是实景，因此不少人都因为这款游戏而前去朝圣。也因为如此，山西省文旅厅特别推出了跟着悟空游山西主题路线推介旅游，间接带动这些取景地的古建游爆火。我是敏瑜，感谢大家的收看。 Malaysia Madani, Jiwa Merdeka, 再会。